是他们是怎么开始的？啊？就是他们选乐是怎么开始的？是，对，是这种的嘛？对，好，应该就你们常做的那个版本吧。嘿，它总共有三段吧，三段弦乐，所以就是一开始只有弦乐的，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博洋进来的那一种，就是哒哒哒哒，然后再就是 full band 的，在 full band， 对啊，最强的那个。所以我们不用做弦乐，就让他们打就好。是不用做。好啊。我有写，其实我有写好段落了。我有给他们，有传，有给吗？我有给，我昨天有给。但我自己好像也忘了，我看一下。也忘了，写完也忘了，对一下。Intro 1, Intro 2, Intro 3, Verse, Verse 2, Chorus, Intro 2, Verse 1, Verse 2, Chorus 乘2, Interlude. 我有。好，谢谢。我有了。Thank you. 来吧。那边要从那个瑞宁那边给 click。哦，没有弦乐，对，你们先垫好了。哎呦，没有，他们先做假装的弦乐。对。好，再次。哎呀。好了。好，这次。时间宝贵，快点。是。我帮你们数，对，没错，是的，是啊，八小节，算对，是八小节。那我先假装一下有弦乐，好，麻烦两个 keyboard， 打打打打，五小节，再第二次。现在才第二次吧？对，第二次。现在才第二次，对不对？对，嗯。继续，差不多这种。六级四，一级。Full band 准备吗 ？Intro three, full band. Two, three, go.Oh, God.
副歌。大鼓跟 high hat 大鼓跟就是 symbol 或拔之类，所以它是对不起，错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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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然后它是有一种渐强的感觉在那边，所以嗯嗯嗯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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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像 Bill 那八 bit 的。然后他就一直都是同一个 session， 就同一个的东西，然后一直在跑 bridge， 然后直到若有人帮助我们，谁还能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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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比较特别。是不是有在放？可能 symbol 跟小鼓，然后呢要加 symbol 的回响，可能要大一点。大鼓可能是四分，然后小鼓跟四分是八。然后就是他会抢掉，这首他是第一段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从 bridge 前面的一次副歌就好，然后就接 bridge， 就是 bridge 的 interlude。
bridge. 换节奏啊，对，这个 session 是这样的。Bridge 的那个分配是这样，就是我们第一次唱 Bridge 的时候是做那个八的，然后到后面强的副最强的副歌接最强的 Bridge 的时候就是正常的那个正常的节奏，然后但是结尾比这个的时候那个 session 还是要做完这样子。对，好，我们需要再顺一次吗？好，稍微再顺一次，可以看你们。稍微有一点点说，但是其实差不多了，因为前奏也蛮长的，嗯，然后哦，那个前奏进到 full band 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可能希望再多一点渐强的东西上去，就我不知道是什么，因为刚刚觉得好像漏掉了一些什么，所以可能大家再帮我们看一下，对，我有点忘记了，但是就是有点突然，就是啪哒哒哒，就是但是就是没有一个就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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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要那种对一点渐强的感觉。帮我做一下，好，再算一次，谢谢大家。二三四。第二次准备哦，第二次多一点点。鼓可以多一点，cymbal 多一点，然后渐强 ，one two three four， 再一次好，再一次好，嗯，可能到其实到刚那边进的点是 OK， 就直接保持那个正，就是四，应该是四吧，对四。是 Peter 对，然后看要怎么渐强上去，或是可以就是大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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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之类的，对啊，好，再一次吧。速度小心哦，不要急。后面。
走。